宋家被困，宋官兵孤身突围，
头勾应看翻惊讶事。计不平啊啊啊！谁靠天官驾到啊？哦，他两人到此，定是为了洪州之事与我出营。知道。
太君免礼错。谢座。千岁天官驾临天波府，不知有何要事呀？啊，只因中宝操控周德为回来，班请救兵啊！中宝回来了，他身在何处？正在宫中候旨。圣上可有旨意？叔父命本如选兵调将，即日出征以解洪州之围啊！兵将可曾调齐？良将何处选？天波府内寻，朝中武大将重托鲁太君啊！正是。天官，你又是讲笑啦！上那洪州之时，十家总兵，俱非白天左对手。此番前去，若无智勇相全之人，自恐自恐难以成功啊！对，本源就是要把这元帅大人交与杨家，智勇相全之人啊！只可惜我杨家难以担当重任。此话何解呢？杨家无将可调 有道是晒不干的东海水，调不完的杨家将、啊。对对对，太君，你就不必推辞了。八千岁月，请听告。会感忧心，堂前见金杀连骂人，门往事能不能暗断魂？杨家像喷中压困，仍还忠心报君恩。通西法不甘后人，亲临五次石世代奇子精神，捞灵阿公提金马刀，白发苍苍两郎阴狠，纵义郎金沙滩上血洗我外家，为国牺牲小孩风，老杨红啊，新阿英重任，到如今莫苦难，老的老。来小的啊，小我纵怀壮志，以是力不从啊心。老太君啊，言语铮铮啊，可叫我心烦，焦躁天波府无将可寻啊！只好令
咋我能忍呐？我也担忍嘛。金蝉鸡呀，偷尽鸾飞混沌人啊，太官。天官有话请讲。如今已过午时，我等尚未用膳呐。我坏咗老臣唔要紧啦，嗱，我坏咗八千岁咯。哎，卿家，我你饿啦，饿啦，你一早就饿啦。待老身下厨，略备酒宴。有劳太君啦。有劳，哎呀，卿家，阎王阎王，哎呀，阿爹咧，哎呀，常赞你嘅公心不为名利人啊。今日缘何故变了贪杯人啊？阎王怪老臣贪杯。哎呀，依家军情紧急，你仲有闲心饮酒赴宴？阎王始终自有道理呀、啊哦，有何道理呢？识才老太君，闭口不谈穆桂英，内里定有原因。故此，请老太君到前厅备宴，你我两人到后花园去打探一番啦、啊。妙计，妙计，引路。活得干干净净啊！马蹄印乱纷纷，俱是新搭嘅坑啊！睇嚟杨家将每日都有练兵噶噃。练兵是为了穆桂英啊！卿家看得真，看得真，料得到，料得到。卿家擂鼓，阎王鸣锣，打起我来。送上帝，高翠。
有令，老太君有令，命少夫人速速收兵，速速收兵，收兵。见过天官，哎，罢了，快叫你个混天侠到前厅议事。你咁违抗阎王旨意，天官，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喺朝中老母，我当然听千岁你噶啦，系天波府啊！哎呀，咁我就要听老太君噶啦。请你家少夫人前厅议事，又有老太君将令吗？当然啦，若有将令，即刻就若无将令，咁我就唔敢请噶啦。阎王，呢个元帅唔使揾啦。哦，点解呢？企喺我哋面前嘅唔系一位老元帅吗？你睇佢手持令旗，威风凛凛，唔系一个老元帅嘅样子吗？对对，天官你呀，就唔好同我讲笑啦，走啦，翻嚟翻嚟。为咗洪州解围之事，我同阎王从金殿嚟到李府前厅，跑到后院，心咗操难啊，腿亦跑断啊！你话走就走，你走咗，你叫我边度揾呢个元帅啊？吓，天官，你呀就唔好攞我嚟开心啦！翻嚟翻嚟，卿家，军情紧急，你仲有闲心与杨雄作煞？阎王，识错杨府大小众将齐集演武厅内，只见老杨雄将手中的令旗咁样一摆，点呢？一个个收兵而去啦。哦，对对对对，倘若佢将令旗咁样一摆，又点呢？一个个。唔系翻晒嚟，对对对对，你呀真系唔好攞我嚟开心啦！我呢个老元帅啊，只系识得挥下旗收兵啫，挥旗出兵啊！哎呀，唔得噶，走啦，翻嚟翻嚟，走咗呢个收兵元帅，你要我去边度揾呢个领兵元帅啊？吓，走走走，杨雄听令。你家少夫人前厅议事，你敢违抗将领？知道，快去！二伯，请啊，请。有请少夫人。
面嚟。这不是寇老爷、寇伯父吗？系边一阵风将你呢位贵客吹嚟啦？天伯父，我常来常往，唔算得乜嘢贵客。初下讲话，谢祖。你仲未知噶？系啊，阎王快同佢讲啦！哎呀，生息啊！不过妖王范宗言，十家总兵困边关。将到你府前，听说辽王太忠言，不由贵为人，如今兴师来问罪，杀得穆桂英，冒出通话声啊！请问寇王，此话当真？这个。当真？我呸！那一声把天作欺人太深，杨家姐岂容你肆意横行？孟桂英这一回。下了水又当如何？寇老爷，遣神难容，平边关，保大宋乾坤啊！好好好
人挂帅，我欢心快快上前，我也接下人。还需三思言。哎呀，武太君，你因何助他接人啊？千岁呀！话以国号中来接人，心明道理。来作梗，只因他身怀有夫人，怎领三军打？苏梦话，此番西去，此番西去，临终便分。
马家鞭翻家行，紧急军情来告问，请求祖母救贤亲啊！八千岁叩天官，请问两位大人元帅可曾委任啊？将军特为求救力尽艰辛啊，为国辞去乃男儿本分啊。王念你龙虎御酒赏赐少将，好好好，经文赐予斗精神，圣上英明加封赠，金盘贵接这皇恩，快跪低啊！眯埋双眼先啊！啊，眯埋双眼。好好好好好，未叫你开眼，唔好拆开眼睫波。哦，力稳啊吓，啊，喐住啊，好啊。偷啲，诶。人呢？八千岁，叩天官。哦，哈北风如周风今命恩，旧先行作新先行啊。
四艘水陆兵丁，是向还向？先行官，先行官，启禀元帅，先行官未到，击鼓重点，击鼓重点。前后营，左右营，五营四艘水陆兵丁，是向还向？先行官，先行官，启禀元帅，先行官未到。哦，本帅初次点名，先行警示不到，送军官来，用红旗带领。请去调他得令，我得请先行来啊了。此次不到，只为别家来迟啊！别家来迟，身为大将，怎能依恋儿女私情？元帅，此番出战，远去关西，归期何日？实在难替，我家夫人不管军规，扯住袍甲，哎呀！佢哭哭啼啼啊！我痛，见了本帅，为何不抬头啊？又在宝间抬头，恕你无罪。谢元帅。
啊，是你，是你啊，杨盘推杀，喂，起身吗？埋嚟扶我咯。咪住，你做咗元帥，我都未曾同你道氣。我呢個小小嘅先客，又點敢勞煩元帥你道氣啊？又我講嘅唔係呢個，啱先你話別家來遲，上邊是身娶一位哭哭啼啼嘅余夫人，怎麼帶回府中以為妻先？哎呀，呢一句無非係官約嘅文章，妻你不必多心，絕無此事。娘你不敢松绑，妻当元帅辅助先行，望你军中多照应。得啦，阵前忧烦千军令，后营好聚夫妻情。如此说咯，你是明月，我是浮云咯，只是一种比喻。咁你是红花，我是绿叶，都是一种比喻啫。为夫也好有一比，但这个金身和尚绝不拜参木啊神啊！令你好比初学拜佛和叹，却唔识那清啊！你好比初学南无无会念错经啊！嗱。凡是见我点咩头，你才好出将令啊！你呀，切不得以孤行高高在上，自以为一事误了君啊情啊！报啊，你旗开能得啊胜，我是将门之机后。两街并啊啊啊啊，日常君务你少操心，嗱，先把后营打扫干净啊，打扫干净，听我命令，记住啦。我来问你了，自古以来是先行事后元帅啊，还是元帅事后先行的呢？别个元帅都是我这个先行事后，而你这个元帅啊，都要事后我这个先行的老爷。行老爷，你的架子不小啊！山顶搭皮棚又高又大噃。星行老爷，你唔好厚啊！我系霸王开宝功，越拉越压。当真？果然。星行官，我系霸王功。杨少爷，越拉越压。你把
买出咁大嘅价钱，就唔怕有人嚟拆咗佢嘅咩？恐怕拆嗰家之人仲未出世啊！讲笑嘅啫。真将官啊！走。孙行官，你嘅霸王功呢？唉，拉断咗啦。起身讲话啦！人来升将，孙行官听。Thank you.
请得救兵来了啊！谁人挂帅？少将军没有讲明，我亦都忘记咗罪名啊！嘿嘿，你也老啦。不听得援军到。在于心，却不知援军中啊，是谁人将谁人？有空房啊，身元帅是国啊戚啊王啊亲戚过啊大营来靠近，人言啊人数。礼当啊，转圆如鹰的空，齐破阵啊啊啊！杨二哥来，在促请十家总兵一同拜见新元帅啊！领命，新元帅管旧元帅过来人拜后过。来人呢？
请请不得咧，全不得就请，请不得就全，不必啰嗦。好，咁你就等住睇啦。我得全十家总兵，十家总兵到，出营。谁因何不来禀报呢？禀报不及哦。请先行。来啦。父帅到来，因何不事先禀报？方才不是说全不得就请不得的咩？报事不明就该记打。啊，是是是是是，全中宝，来啦。过你妻先行过法，还是家法？好，全先行。来啦，父帅有何吩咐啊？父帅言道，先论过法还是先论家法噃？若论尊卑，本应先论家法。今有皇命在身，就请父帅拜印啦。好，全中宝，来啦。哎呀，真系攰攰死我啊！父帅，中宝，你妻点讲？我妻言道：若论尊卑，本应先论家法。今日皇命在身，就请父帅拜印。哦，讲得不差、啊。请先行。嚟啦！喂，点啊，元帅？为如何呢？父帅言道，先论国法啵。先论国法嘛，拜人要拜了榜样人，这便如何是好呢？你问我啊，你自己揸主意啦。这个嘛，是香还香，是令其思考哦，知道。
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一代更比一代强啊！宋富帅，天做马战，赶快下令迎战吧！我军千里而来，鞍马劳顿，交锋不利。元帅，不必多言，本帅自有用兵之策。元帅，命。是谁人？何是谁人？众爱千难见。父虽含羞，我亦羞。再唔前计，必死也敢。他有闲情来拜宴，忘却洪州求静心啊！怒冲诶，冲！唤他出来，再追问啊！有请元帅。先行官，何事要见元帅？人有紧急军情，请元帅出兵啊！先行官，元帅说道：今日不谈军事。先行官，请回，我定要见元帅。是是，元帅以往东山谷口游览边塞风光去了。啊！元帅游山玩水去，你过得好快活呐！洪州卑为困，一路援军动征尘，三关风雨飘摇心，四野哀号间四身，五内交战难再忍，六军不发为何因，七条生天无忌运，八万战鼓暗惊魂，九转回肠徒自奋，十分不分倾三人马。麦听咗马战，吓、啊，快讲，言语难听，快嘢讲。下说宋营再不敢战，就枉了女元帅个营做压寨夫人。哎呀，喂，呀呸，叫我。将太欺人，杨家威名不可恨，我这先行，事事要先行。啊啊！
你如山，去不得，去得。元帅出，由我出兵，协敌不前，飞玉夜干嘛？Thank you.
陈官擅自出兵，战败归来，立即回应。得令。战败，既不是胜，又不是败，难道和了不成啊？硬铮铮铁汉，岂有低手的球、啊？非胜非败非和，咁就奇怪啦！不怪，应胜利胜系你按兵不动，为败先败系你，系你妄自出兵，我来问你出兵迎战，可有本帅命令？这个，可有本帅令箭？这个，一无命令。义无令箭，败阵归来，岂能用你？周阿夫，君令严，声命如真，莫为应。你斩，即管你杀吧。
大。冤家竟如情性难呐，我一言既出，欲罢不能啊！行刑部，先行宫违令高斩，押下去。哼，好。纵然是犯了奔令啊，还望嫂嫂多用情啊！你两求情枉费神，纵然搬出罗将军，罗将军来求本帅，本帅未必。还乡妹，你且把化镖护定啊！我去请六伯父嚟讲人情啊！人不受官分啊，康为不令死罪临身啊，奔向大营直言求恨，渐退两难先来探问啊。真要大义灭亲啊！快请元帅，元帅，老袁容有简帖呈上，请来议官。元帅难得是用人，斩了杨宗保，何处觅先行？原帖交回，大谋已关，意识顿首拜，元帅放宽心，辕门虽已救，元帅换了人。佢呢个辕门最夫嘅新元帅，就唔同你呢个辕门斩截嘅旧元帅啊！老来不知年少事，此
朝中代代有新人啊！将先行方回来，将先行方回。
请元帅验应。请元帅验应。再打四十，痛死我好多众人。孙宝啊，君啊快，君啊发财，你我难自作主张，我命功心发财。寒酸多年恩情今已断，万年亏悔不堪欲望，心碎痛莫填，明知那心痛归尽。受刑无限天，我沉痛对谁言？夫妇伴同那心。为元帅我先呢行，飞到黄河先把功分呢见，大军抵边那城，谁料我被胁不敌，我难堪白天坐。
叫阵出恶变，无意犯君的批，反要又啊迎插箭，何堪出你抄我在人那前那。作仙那风，有玉阳家名将，试问那朝那代会有如此呀？太荒唐！天波府威严，世人共赏。两军之君，为妻并未亡，命中身绝不逊色，乱了机关。我不。你无谓需考试与王家业认低位，无奈我不稀罕。神那声夫妻，生我父王啊！
己出征，你叫我如何在三军之上肃清军威？更何况我已有你杨家嘅骨肉啦！啊！哦。赤光重，赤默默低手都败妻房。元帅，夫人，嗱，哎呀，我都挨到四十棍棒啦，你睇，打到皮开肉绽。系你罪有应得嘅。系，我罪有应得，我罪有应得，你。下氣呀吧，好嗎？你叫我姓好夫人啦。我嘅元帥好夫人啊。你嘅冤家啊，宗保，从未後唱為你聊聲啊。天佐有礼马尊，霸天佐有礼马尊嘛？呀吧，准备迎接元帅。大敌当前清经上，皮伤肉痛又何妨？待罪同工一刀人不扬家。
山的洞，红国路名伴西风，送失千里山河在我掌中。启禀大王，我知宋军援兵杀到多少人马？五万有余。何人万岁？女将穆桂英。上拿宋军远道而来，必定人疲马倦，眼乘机冲杀，何见其一弓中而落呢？攻其不备，先机动啊，出其制胜，杀他个红纱血染的红纱。来取你救命以刀示人，少之无能，速援你家新元帅前来助阵。杀鸡焉用牛刀，待我取你救命，咔嗒枪，开刀。
起来。